到这期视频。之前在很多气装修视频里面啊，你们可能看到了出现了非常非常多的工具，之后就有人问起，有人很好奇，我们都买了哪些工具呢？然后为了这些工具都花了多少钱呢？这期我们就一一为大家解答。这期视频没有任何的广告，也不是赞助，我们这些工具呢是根据我们自己的需求和喜好来购买的，然后所有的工具的价格都是加币的价格，我们所购买的工具仅供大家参考。那我们废话不多说，现在开始讲。就是想要自己翻新刷墙的话啊，需要的工具是这种铲子，因为你需要修补墙面嘛，把那些凹凸不平铲掉，然后补墙。这个东西叫六合一多功能工具，它可以开油漆罐子，这个后面还可以当成锤子去把那个杂平小的钉眼杂平，对，然后它还可以去直接补墙也是可以的。说完铲子了，下面就是这个明星产品，出现了好多次。这个是补墙的腻子，湿的时候它会是粉色的，然后等它慢慢慢慢干了之后呢，它就会变成白色的。补小的洞眼儿，你就直接上手补就行了，但是如果是比较大的一些洞的话，你就会需要用到这样一个东西，这个就是玻璃钢纤维，把那个比较大的洞口封上，然后再用腻子来补墙。提醒大家一点的是啊，这个泥根本用不了多少，买小罐就足足够了。刷墙的过程中非常重要的一个步骤就是打磨墙面，打磨的时候有很多灰，所以要戴好护目镜。然后需要用的工具是这个砂纸海绵，它是一个海绵块，很好拿，局部打磨的时候就用它非常方便。我们买的是120 grit， 就是中等的那种粗糙程度，整个墙体都是需要打磨的，这样漆会更好的附着上去。需要用的工具呢就是这个大的这种，这个呢它还带一个头儿，它和你油漆的这个杆子啊是可以共用的，共用的，你把它拧到你这个杆子上，非常方便，非常高效，比你用砂纸磨要快得多。它的配件呢是这个替换芯，就是你把它撕掉，然后把那个新的粘上来就可以打磨了。因为有很多朋友都在问我们装修的这些工具的问题，我们有一个详细的清单，视频结尾的时候给大家，如果大家有需求的话欢迎截图，就拿这个清单去买就好了。我们已经详细到了叫什么名字，英文名字是什么，大概多少钱都写在了上面。是的是的，你墙面打磨好了，准备要开始刷漆了之后呢，这个中文名叫美门胶带，所有的你不想要沾到油漆的地方都可以用它来把它给罩住。和它配合使用呢还有一个这个美纹纸吧，或者是遮纸，一定不能省略 drop cloth。 当然你没有必要去买一个新的罩单，你可以用家里的旧床单呀来代替，但是如果你用旧床单记得用两层，这样它的油漆不会渗下去。然后或者你也可以用卡纸来代替，当然卡纸嘛就注意防滑，注意不要踩到上面就好了。给你看一下我们买的这个罩单啊，它是那种非常厚的帆布，所以油漆不会渗下来，而且它表面很粗糙，也是不是一个偷偷飞利飞利偷偷飞利。下面一步终于准备要开始刷漆了，需要用的工具是呢刷子。我们买了两个刷子，一个是3寸的，一个是2寸的，建议呢就是多花一点钱买好一点的刷子，这样刷出来的效果真的不一样。而且这个刷子你好好保养的话，就是及时清洗，它是可以刷好多次的，就刷好多个房间，它不是一次性的。而且注意买这种有斜角的刷子，有斜角的话它就特别方便你去切边。这个刷子是干嘛？这个就是那种不重要的刷子，不管它。除了刷子之外呢，还有最重要的就是这种手持油漆桶。我们还挺喜欢这个桶的，因为第一个是它这个袋子很宽，你这样握起来很舒适，更重要的是它这里有一个小吸铁石，你这个刷子呢不用的时候可以把它吸上，搭一声就吸上了。提醒大家的一点是这个油漆桶啊，你还可以买那个塑料内胆，就是可以反复使用的。大面积的话啊，不能用刷子刷，太费时间了。需要用到的工具呢是这个滚筒和滚筒。
这个滚筒呢，因为你刷墙嘛，肯定会刷很长时间，所以你尽量购买那种轻的滚筒。我们这个买的是这种木头手柄的，就是当时去看的时候觉得很好看，但是我们回来之后刷了一段时间之后，就发现它非常重，就刷久了之后你的手会非常累，所以大家可以去买那种塑料的，它的自重就轻一些，然后你长时间刷墙的时候你自己会舒服一些。我们这尺寸应该是9寸半的，至于这个滚筒的选择呢，还是那同样的建议啊，一定要买好的。你要如果想要最后出来的效果是好的的话，滚筒上面的毛的长度不同，你刷出来的细腻程度就不同。我们用的这个是 smooth 的，把它刷上就好了。当然了，这个东西要配合我们那个金箍棒使用。然后这个金箍棒呢，多说两句，我们买的是4尺到8尺的。嗯，最常见的尺寸是2到4尺和4到8尺。如果你只想买一个，我建议买这个4到8尺的，基本上大多数地方都能刷，而且你还有额外的 buffer 可以刷更高的地方。是这个盆呢，都八九不离十，唯一的一个购买意见就是买那种稳的，要不然它翻倒了，那就简直 disaster 了。灾难现场翻倒。还有就是你可以买配套的这个内胆，塑料内胆，重复利用这个油漆桶嘛。我们刚刚以为啊，油漆店已经讲完了，收摊的时候呢，发现了这个东西，惊不惊喜？这个是什么呢？这个就是洗刷子和滚筒的东西。你看这两个的半圆，这个半圆的地方呢，就是把滚筒上的那种油漆给逼下来的。然后这个像梳子齿儿一样的这个地方就是刷刷子的，刷完漆之后呢，刷子一定要清洗干净，可以延长你刷子的使用寿命。这个东西千万不能省略，不要觉得刷子用水冲一冲就好了，你要好好的保养它，你那个刷子才能用得更久。这个就是我们所有的关于刷墙的工具篇。不要走开，下面我们讲铺地板所需要的工具。现在外面有点下小雪了，所以我俩把家里的灯打开了。接下来呢，我们要讲拆地毯和装地板的工具。首先呢，保护好自己，我们需要手套以及护膝。先说手套，它是有一定的那个防切功能的。至于这个护膝呢，你装地板的时候要一直在地上爬来爬去，对你的膝盖伤害还是挺大的，所以第一步做好防护。拆地毯的话，首先你需要一个钳子，从墙角那种地方把地毯钳住，然后往上扯。唯一需要注意的就是这个，我们是之前就有的宜家的那个套装里的，但是它不太好用，它这个板儿有点松，用的就已经脱开了。对，然后还是买一个稍微质量好一点的。美工刀随便买，买什么样的都可以，唯一注意的就是这个刀片啊，配套的刀片一起买来，因为它还是挺费的，这样你更换着方便。用这三个东西呢，你就可以把拆地毯的工程完成的差不多了。你还会需要用到这个东西，撬棒，应用非常广泛啊，你可以用它来拆地脚线，或者是地毯的那个小木条，也可以用它来撬。还有就是锤子，你把地毯掀开之后呢，你会发现你下面的地板上有的时候会有一些小钉子凸起来了，这时候你就需要然后遇到一些钉子它非常翘的话，你也可以用羊角锤把它们给起起来。没错，然后你的地面就平坦了，然后就可以开始铺地板。下一个我们需要讲的工具呢，就是这个东西，水平尺，然后英文名叫 level。 这个东西呢，比如说地板找平的时候你需要用，然后家里钉架子呀，任何东西需要找平的时候你都需要。如果你是要地板找平的话，你可能需要一个更长的 level 来做。下面一个工具呢是地板安装套装，这个其实很容易买到，亚马逊啊 Home Depot 都是有卖的。当然了，你也可以自己去配，就是我也尝试想要自己去配，自己去买那个橡胶锤啊，但是东西配不全，而且你配下来还没有这个便宜，所以就买它就可以了。安装地板的时候很重要的几个工具，一个是卷尺，三角尺，这个木工三角尺它直角就在这儿，而且它有一个卡槽。唯一的购买意见，卷尺的话啊，买好一点的，不要问我怎么知道的。我们这个卷尺是在 Dollarama 买的，不要去 Dollarama 买工具。接下来呢，这个东西相信大家都非常熟悉，
我们在地板找频的时候，教你怎么 fix 地板咯吱响的时候，以及之后装架子的时候都有拿过这个东西。这个东西就是木梁探测仪，让你知道你的墙背后木梁的位置在哪里。我们这个非常便宜，但是说实话不是很好用。你要不是很好用，对于新手来说它完全够用了，就是对，可以居家够用的任务就可以了。下面是胶枪和填缝剂。胶枪就是外面橘色的这个东西，填缝剂呢它是橡胶底的，然后亚克力填缝剂也有一定的弹性，但是它唯一的缺点呢就是它不防水。厨房浴室要专门买他们那种防水的硅胶填缝剂，这个就是用来地脚线呀、门窗啊这些填边。用完填缝剂之后一定要把它这个口封好一些，要不然它会非常快的就干掉。接下来呢我们就要讲我们的电动工具篇了。使用任何电动工具之前呢，防护是第一位的，还有听力保护，非常重要的听力保护。首先你要看你装修的项目是什么，需要哪些电动工具。接下来你要面临的选择呢，就是去租还是去买。如果你是非常新的新手，之前也没太用过电动工具，我建议你先借一下朋友的呀，或者去店里面体验一下，然后或者去租一下，这样你的损失可能比较小。因为你拿回来一试，这东西滋嘎一响，你觉得很吓人，你觉得这件事做不了，还是请师傅来吧，你这东西又不能退了，就很浪费。我在开始这个之前呢，看了很多的视频，也和很多朋友啊同事啊聊过这些东西，我觉得我自己把握蛮强了，所以我们的工具都是买的。比如说对于我来说，我可能就有点害怕那种飞速转动的刀片啊，这些大多数的电动工具单手去操作的时候其实是有点重的，所以如果是我自己一个人搞装修没有它的话，我很有可能就不会去买电动工具。我为什么没选择租工具还有另外一个原因，就是我的时间比较零散，但是这个工具大部分都是按照天来收钱的，就会很有压力，而且它租起来这个价格其实并不便宜。而且你这种工具你买了之后嘛，如果家里有哪些地方需要修缮需要翻新啊，对对对，你就可以再继续使用你这些工具嘛，对吧？对，所以买的话性价比比较高。哎，废话不多说，我们来说今天的第一个电动工具，曲线锯。它也叫数据，它这个动作有点像缝纫机。哦，是是是，就是我们装的这个地板呢是 SPC 石塑地板，至少需要一个这个小小的切那些边边角角。你看过我们的铺地板的视频的话，我们像是做通风口呀，切通风口那个眼儿，其实它是需要这个电动工具的。如果你只有一把美工刀的话，你是不可能能够切出一个洞来的。它的优点是能切曲线，它的缺点也是它切不直。下面来说圆锯，就这个家伙啊，看着有点大，有点吓人。圆锯是我俩买的最后一个电动工具。对，因为我们考虑入手它，其实考虑了蛮长时间的。第一呢，是我其实有点害怕它这个，因为你看它这个锯片啊，哇，好沉，你拿一下去吧。你看它这个锯片，你想象一下，就是它在这飞速转动，就挺吓人的。我就带着那个误区啊 ，SPC 石塑地板很好装，一把美工刀，一个曲线锯就可以了。但是需要切长边的时候啊，真的非常的吃力，所以我受不了了，我就跑去 Home Depot 买了一个最基本款的。你就看到我这个甚至都是带线的。但是关于它，我有几点很中肯的建议。第一个是，如果可以的话，多花一点点钱，别买一个带线的。之所以会买带线的，是因为这个东西非常耗电。如果用电池的话，切不了几下就没电了。所以我在想，哎，我就带着线切吧。但是其实，它很限制你切割的范围。第二点就是呢，锯片一定要买好的。还有一个，你要选择合适的齿数，就是切木头啊，还是切铁，然后选择对应的齿数，才不会出现冒黑烟或者切不动那种情况。当时就是真的完全不懂，我买了一个140齿的锯片，齿就是这个牙齿，那东西啥都切不动，然后切着切着直冒烟。第三个就是这个锯的大小，我买的是7¾寸的锯子，但是说实话，对于家用来说，没必要搞这么大的，大的话就意味着它会很沉，我几乎没法单手操作这个锯。你买6寸半的就可以了。还有第四点啊，关于这个锯子，你一定是要配套使用这个东西，这个叫木工夹子，把你需要切割的物体啊固定在你这个菜板上，不是菜板上，我有点饿了。
因为这个还蛮贵的，那些牌子的话可能一个夹子就要20-30块钱，所以我当时就自作聪明，然后那个地板用重物压着它，就这样一切就好了。但是千万不要这样做，一个是它有安全隐患，第二个是切的效果也不好，也切的就会切歪，会浪费料。所以说宁可多花一点钱，一定要去买这个。我们买的是一套6个，刚好在打折。其他的电动工具啊，钉枪，这个钉枪啊不太能被取代。有的人说地脚线的时候可以用胶水啊，但是那效果肯定是不一样的，它可能容易脱落。我觉得是一个必须要有的东西，你可以选择去租，因为这东西真的蛮贵的。我们买的是最便宜的牌子，这个东西也差不多要200块钱吧。还有2个电动工具我们用到了，但是如果你家里面地板比较平整呀，你又很有可能用不到这两个工具。它们是什么呢？电动螺丝刀。我买的这个啊，它叫 Impact Driver， 它不是电钻。现在啊，很多螺丝刀的刀头已经配得很全了。来，我给你看一下我买的这个，它引以为傲的一个 pack， 终身安利的螺丝刀头，是那个 Milwaukee 那个牌子的。它里边基本上日常家用全都够了，然后它还有几个电钻的这个头。我们有一个建议，其实不说大家也知道，你买电动工具的时候呢，你最好买一个牌子的，就是因为你的电池可以通用。然后最后一个电动工具我们买的呢是这个电动的打磨机，插上电之后呢，配套的砂纸贴到这上面来，它自己带一个吸尘口袋，那些木屑会尽可能的吸到这里去。在使用这种电动打磨机的时候呢，一定要记得通风，打开窗户，佩戴好口罩。关于电动工具，我们还有最后的几点小建议吧。关于牌子的选择，当然你如果不差钱，肯定是买那些比较好的一线的牌子。第一个是使用寿命长，第二个它也确实是好用一些。可是呢，日常家装做一些修修补补呀，这个牌子啊，家用还是蛮好的。我俩没有怎么挑牌子，就是做了一些功课吧，选了一些符合我俩情况的，我们能够买到最好的、最合适的工具。工具它通常都是指工具，不带它的配件的。通常情况下，电池都是要你额外去买的。所以你在购买之前呢，要留意一下，它有时候会有一些组合套装，就比如说一个工具加一个电池，会帮你省一点钱。还有几个小工具啊，就是日常会用到，但是刚刚没有提到的，包括一字头的螺丝刀呀、十字头的螺丝刀啊，还有测电笔，也都是比较常用的。如果你有需要的话，也都买上。最后呢，来解答大家买这些工具一共花了多少钱，不算是那些，比如说地板呀、油漆这些料，我们昨天粗略的算了一下，大概花了1200多块钱。加币。我们的装修工具呢，大多数都是在Home Depot 买的，但是呢，并不是说 Home Depot 就是最便宜的买工具的地方。比如说黑五打折呀、Canadian Tire， 甚至 Amazon 呀，就是各个地方工具有卖。对 对, 对。所以说你如果你有时间的话，也可以多方面比较一下。我俩当时买油漆的时候呢，我们是找到一个 local store， 弄了一个 VIP card。不光是买油漆，买它的工具也可以打折的。所以说你也可以参考一下你附近的那些油漆店、地板店，看看有没有类似的折扣。最后列表里面呢，大概就是如果我们是本地商店买的，然后 Home Depot 又不 carry 这个产品的话，我们就是找的差不多这个价格的产品，然后放在这个列表里面。电动工具里面有一个非常重要但是我们没有买的，是那个叫 meter saw。那个东西是安踢脚线最好最好用的工具，它可以帮你斜切45度角呀。要说切45度，曲线锯能不能切，圆锯能不能切，其实都是可以切的，但是它就不是专业的嘛。所以说如果能重新来一遍的话，我可能会选择去找朋友借一下，或者是租一下，用专业的工具去做专业的事情，效果才会比较好。这个呢是它的工具包，非常的方便，节省你很多时间，这个是推荐大家购买的一个东西。以上就是我们这一期想要和大家分享的全部内容。如果你有任何问题关于我们介绍的一些工具，或者你有一些想要和我们分享的，也欢迎留言或者是私信给我们，别忘了给我们点赞啊。拜拜。我们在录这期视频的时候，有一个特别忠实的听众，全程就在这特别乖巧的听着我们两个在这说。是不是给你讲困了？